就在乌克兰要大反攻的紧要关头，瓦格纳雇佣军的创始人这大军头普里戈金就突然宣布将在5月10号撤出巴赫姆特，把这地方交给俄罗斯的正规军。这事说起来真是有点蹊跷，这是俄罗斯内部闹翻了呢，还是说其中另有玄机呢？欢迎来到张斌观察，我是张斌。普里戈金给出来的理由是弹药不足，俄军这边一直就卡瓦格纳雇佣军的弹药，这弹药不够了，这仗我怎么打呀？再说这矛盾也是越来越多那我们就赶快撤走。咱们客观的说这大半年来这个瓦格纳雇佣军在巴赫姆特这地方打的还是不错的，这一地方就变成了乌军的血肉磨盘。初步的统计大约有2万乌军在这个地方被消灭了，但是瓦格纳雇佣军的损伤呢，其实并不是特别的大。那么在这个时候，他为什么非要这么撤军呢？要说起来这个瓦格纳雇佣军和俄罗斯正规军之间它这个矛盾是挺多的。你看前一段绍伊古还专门来到了巴赫姆特来视察，这个瓦格纳这边一直这个抱怨说你给的这个弹药和各种补给你老跟不上。当然了，作为瓦格纳雇佣军和俄罗斯正规军之间也是有很多的配合，但是你老卡我们的弹药，这仗我们怎么打嘛？而且呢，这里面关于一些具体的一些军事行动双方矛盾都还是挺多的。像格里普金还会公开就指责过这个绍伊古，当然他这个嘴巴也是比较大。那么外界呢就对这个事非常的关注，因为这个瓦格纳雇佣军这一段时间以来打得还不错也比较这个抢眼，也有可能呢这一次呢就是俄罗斯内部的某种调整吧。外界对这个分析是比较多的大家呢也就分析出几种原因现在呢我把这几种原因简单的讲讲，供大家来参考。这第一呢，应该说在巴赫姆特这打了这么长时间，到了现在已经走到了一个转折点，俄乌双方呢都可能在准备下一步的这个政治谈判，进入政治谈判这么一个过程，所以都会有新的军事上的部署和军事上的调整，也都要打出一些战果出来，这将来就是谈判的一个筹码，而且现在很有可能按时空线来进行暂时停火进行谈判。那这个时候谁能在这个时候打得更多一些，打得更漂亮一些，谁将来说话那分量就大一些。第二一点就是雇佣军这件事情虽然说这一段时间作战还是可以的，但是它的地位始终是一个不确定，而且它的地位争议也比较大。雇佣军打下来这个战果，最后是否能够被认可为是俄罗斯取得的战果呢？这个还真是有这么一个悬念，所以现在呢就要考虑把雇佣军换下来，把正规军换上去。第三我们注意看它这个时间点也非常的微妙，就是在5月9号俄罗斯卫国战争胜利日这个庆典之后，这个5月10号他才撤走。这里边呢，其实大家分析，这也是有一个要向俄罗斯这卫国战争胜利日献礼的这么一个味道献礼完之后，正式在货房，这个呢也就等于是把瓦格纳雇佣军的这个胜利成果，在某种程度上，在舆论上，在政治上给固化出来了。第四一点呢，我们来看就是这个有人分析这个其实是俄罗斯内部的矛盾，它比较厉害。首先一个呢，它正规军就绍伊古这边来讲，他要去摘桃子反正前面都是消耗的雇佣军，那这个战果最后要转到我们手上，而且他们有自信在下一阶段的军事斗争中可能会打得更好。还有一个就是俄罗斯内部矛盾其实蛮大的。要说起来，这个普里戈金还有瓦格纳雇佣军，这个呢是属于普京这个派系的，但是呢，普京也面临着反对派特别是普京还面临着那个极其强硬的所谓那个黄俄派他们一直在指责你这个雇佣军打得太保守，哪能在这边打这个僵持战呢？是不行。所以呢，现在是把它换防下来，作为一种政治上的平衡。那么从客观上来说瓦格纳雇佣军这边他们也是有一定的损伤的另外一个，据说俄罗斯官方给他们的一些佣金该付的这些报酬所以一直不到位这个搞的雇佣军也是有点麻烦，所以在这个时候就换防。总之呢，这些原因都是大家在推测和分析的。这里边它为什么要换，一定是大有名堂的。这个是属于俄罗斯内部比较高的一种机密。